北凉行事待人，其实一直都很简单：待我以礼，还之以礼；待我刀兵，还之刀兵。欲动梁王，先过青衣。她是青鸟，表面上是徐凤年的丫鬟，实际上却是4大宗师羌王王秀之女。她自小被徐骁养在王府，只为培养她成为保护徐凤年的死士。然而徐凤年怎么忍心让一个弱女子来为自己牺牲？所以他故意引灵探花进府刺杀，好让青鸟暴露他死士的身份。我一直怀疑徐骁在我身边藏了高手，第一个怀疑的就是你。青鸟生性孤僻，对谁都是冷心冷肺，所以徐凤年第一个怀疑的就是他。而暴露身份的青鸟也没脸再待在徐凤年的身边，于是他便跪在院子里向徐凤年道别。我会武，却一直瞒着世子，是我行事鬼祟，从今往后不敢再留在世子身边了。他在我身边到底藏了多少人？留了4名死士，甲乙丙丁，我是丙。其余3人是谁？我们各自独立行事，不知其余3人是谁。青鸟本以为就此和徐凤年一别两宽，可徐凤年却只是弹了他一个脑瓜崩，又将他留在了身边，并且徐凤年还告诉他，从现在开始，他的身份就不再是死士，而只是他徐凤年的丫鬟。这让青鸟平静的心掀起了层层涟漪。尽管青鸟已经脱离了死士的身份，但他毕竟身怀枪仙的传承，因此在徐凤年第2次游历江湖时，徐骁仍然让他随行。而他第1次出手就名声大振，在春生湖一战中，徐凤年遭到赵寻的截杀，是青鸟手拿长枪飞身跃上敌船，凭借他高超的枪法和魏舒阳一起打翻了整艘船上的士兵。随后在芦苇荡，徐凤年再次遭到刺杀，这次的对手却是天下11的王明宁。眼看宁峨眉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，青鸟终于不再隐藏实力。事态危急，青鸟想向世子求一件兵器。什么兵器？刹那枪。羌王王秀的刹那枪，我哪有这兵器？枪在车上，只求世子准我出手。好。作为羌王王秀唯一的后人，青鸟进得其真传，枪术共分7品。如今青鸟已经是6品微幽境，手握刹那枪后，实力更是直线上升，与天下11的王明宁交战亦不落下风。也正因如此，才能等到李纯刚的回援。然而李纯刚的剑气虽然重创了王明宁，可王明宁也趁机给了青鸟致命一剑，这顿时让徐凤年焦急万分。第2次游历江湖以来，他从未让青鸟涉险，一直都是让吕钱塘和舒修去打头阵。虽然徐凤年知道青鸟武艺高强，然而在内心深处，他却不愿让青鸟受到丝毫伤害。如今看到青鸟身受重伤，这让徐凤年不禁感到手足无措。能救吗？这丫头为了你连命都不要了，抬上车去，我试着救她。听到李纯刚能救青鸟，徐凤年激动不已，甚至还给李纯刚行了跪拜大礼。经此一役，徐凤年本想让楚禄山将青鸟带回北凉休养，可青鸟却偏偏不同意。虽然徐凤年免去了他死士的身份，但保护徐凤年的想法早已在他心中根深蒂固。后来青鸟又跟随徐凤年闯灰山，登武帝城大战守城奴，他总是一马当先。最后徐凤年为母复仇截杀寒雕4时，也只带了青鸟一人在侧。搏杀之中，见徐凤年处于劣势，即使身受重伤，青鸟仍竭尽全力为他争取时间。待到徐凤年报完仇后，其他人都相继离开，唯有青鸟一人还留在徐凤年的身边。对他而言，保护徐凤年已经不再是任务，而是他的心甘情愿。这样的青鸟，你们喜欢吗？